今天来开会发生的减压锤子，总共有5款，抽到一个红色锤子，可当吊饰，可换电池，锤头部分是软胶材质，安全第一哦。请拉布布来友情客串，现在来听听音效效果，要敲咯。啊，是玻璃破掉的声音。第二个抽到黄色锤子，敲下去，是爆炸声啦。接着抽到一只爱心锤子，咦，好像是隐藏，准备好爱的暴击吗？啊，是晕船的声音。今天的音效锤子，你觉得如何？欢迎留言订阅，一日一扭，明天见哦，拜。